大家好啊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这是6月21号晚上进行的最新比赛，冠军联赛排名赛128进32强的小组循环赛。这是我国选手未来之星呐、施家辉对阵的是苏尔蒂。这是双方的第二局，那么施家辉手感还是非常不错的。第一局打出单杆74，拿下第一局。那么现在咱们来看双方的第二局。好，大家帮视频点点赞啊，咱们一起来看球。这边也算是漏球了，有后失诺是吧？有后失诺那就不好玩了，但还是要进攻的啊，不能留个袋口。还是手下不舒服，来打右边这个长台。没打进。运气不错，这也挺麻烦的，有个袋口。不错，好球。好，两人的防守时刻，你看这防守非常到位呀，母球也是非常的贴苦。扎克苏尔蒂出杆是挺难受的。这样要是打不准的话，就会容易漏球。挺好看的，这防守非常到位。不太满意这杆球。我去，就这么上手了，不愧是施家辉呀，这手感非常的好，在防守当中也不落下风，在进攻方面也是非常的炸裂。这样的话，施家辉也是非常有机会拿下比赛。好，现在上手。黑球吧。黑球，右边中袋有没有？看下这个红球堆，对，右边中袋有没有？粉球下方这球有没有？
这边是右边中带。K 球呗，虽然角度比较小，但也没有几颗好打的红球来 K 一下，碰碰机会。硬生生的蹬出来这个角度。这是做防守还是进攻？应该是进攻啊！好球，非常准，没想到啊！这样的话，进攻继续。做防守的话，会打绿球来做防守啊，那样更容易获得机会。黑球做防守，那就不怎么好了。这黑球进攻还是挺狠的。哎，没打进。这球也太难了啊，没打进正常。长台，这长台的话可以搞，来比划黑球，那就横过来啊，低杆横过来叫黑球。太准了，好，右上手，这个局面还没解开。直球，一点点向下，这角度很难受。再来炸球堆。好的，没问题啊，领先50多分，左右两边这三个边库球也是一个安全球，中带也可以啊，这球中带也可以。哼，准。台面上还有75分呢。这还没超分啊，翻带敢不敢？
海面75，领先66，还没敲分，还得再玩一会。越乱，这个局面就越有利啊！对施泽黑来说，扎克苏尔蒂这边只需要把这些边过球给解出来，待会好翻盘呐、啊。松，太松了，又解出一个红球。那么扎克苏尔蒂这边再把这红球给打出来，那整个局面就开朗了。到时候只是一个机会，就有可能来翻盘。防守非常到位，扎克苏，喂，说他有运气呢，还是怎么样？也没叫他彩球啊。分数原因啊，这粉球也必须要打。偏了好多。台面67，领先65，还有2分的差距。哎，石志飞，来准一个！中袋，我这防守到位，好球！有个长台，要不要搞？我感觉还是，哦，这边连打带防，还是可以进攻的。因为黑球这边他锁死了，把那个红球也给锁死了，是吧？他现在落后65，他必须要处理这个黑球，不然的话分数也不够。哪怕就算是漏机会啊，他也不好弄。好，石灰榨干机会来了。这边是宾汉姆，哦，这边已经拿下比赛了啊。宾汉姆这边2-0了，结束比赛了，72分，台面上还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5。72、75，我去，我去，这是冲击147呀！好，石灰这边拿下，这边 BM 冲击147呀！我去，
哎，电话里。在这里。有机会啊，这个局面太好了。刚刚说完，他这个杆法就出现错误。中带可以搞。我去，好杆法。右边这两个红球，中间这里。或者推一库都可以，中间这里起来也可以，推一库也可以。哎，这球不够啊，不够。这右边这个吧，对，左边这颗角度不对呀，角度不对。右边这个啊，对。这球角度向上，看你怎么叫黑球。哎，没了吧？没了吧？左边这个，右边那个角度更好，他不打。哎，断了，断断断。搞了个破百。啊，147，很可惜啊，这个局面那么好，居然给打丢了。滨海墨最近状态也不错啊，这个世锦赛也打进四强，又开始焕发第三春了。110。啊，本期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拜拜。